先下载范例程式码。打开 Colab 将档案上传。这边先导入和安装套件。这边要执行录音的动作，括号需要有麦克风。这边需要录音权限。再次执行即可录音。这边将辨识出来的台语是妈妈说我美。这边要套入台语转英文的套件。这边就是翻译英文的样子。接下来将到 KWS AI 将刚才翻译的文字转成图片。将刚才的英文句子贴上来，给它产生图片。将刚才存档的图片丢上来，图片转文字做辨识。